整个这个人间大体会有什么变化吗？就今年2017年。你指的是人还是什么？经济？地球人的一些就是变化。因为刚刚你提到一个维度问题哦，就是我们三维空间的这些人会不会有什么大的变化？这种事我敢说吗？开你玩笑的，但是从我的自己认为还是比较好的，我觉得挺好，慢慢的会，会向好的一方面发展吧，但是现在的整个环境，就是从有违法的这个环境，不管哪一方面，也是就是，好像那种，冲寒料峭的，就是。春天才来了，但是还带着寒冷，带夹着冰雹，夹着雨水，就是说自己有时候以前做了亏心事，或者自己还是要注意的。就是以前做的也很容易在这个时候还是熟了。虽然一切都会往好的方向发展，但是因为二零一二年是个分界线，2012年以前。我们造了太多众生那种心啊，太冷了，太已经没有爱了，就是冷漠的冷到极致了。那个时候因为自己内心的麻木跟冷酷冷漠，有时候做事写词，就是说什么都不会顾及，不会在意别人的角色，很多做了很多事，有些那这个时候他虽然地球它的养生，就是说一切往好的方向发展。如果只是从地球看吧，不是从中国或者哪个国家，那很多因果还是要报的，所以还是勿以善小而不为。你以前吧，2012年以前，我们会看到好人并没有好报，因为那个时候是众生的魔性特别盛，你善良贬值成了个贬义词。这个无能的贬义词，越那些事情越觉得越做的，真的是有的人做到极致了，做的越超越人性，越做的就是让你想都想象不到，你越觉得哎呀，大家都会赞叹，觉得哇好厉害，觉得标新立异啊，爱出传言打扮出各个方面都做的让你觉得是目瞪口呆。那个时候大家对这些东西都觉得习以为常，哎，学个雷锋啊，说个三爷，大家都是贬义词的，是不是？哎，都是觉得那个没本事啊，你无能啊，窝囊啊，贬义词。未来不会的，越来越足，善良会得到正确的认知，哎，行善会得到正确的认知。一个人善良会有饭吃，不是善良会饿死，反而恶人会活得很好，不是这样的，会翻过来，越来越。但是总体来说，地球。如果从地球的角度啊，人类只是地球上个物种，这是道家说天地不仁，视万物为刍狗，我们就是地球上的细菌，是这样说。如果从地球的角度，我觉得人类就是地球上生长的菌类，就真的是，如果你不觉醒，我们真活得太渺小。有一次我就是聊一些，有时就算做个梦吧，我一直以为人类对地球很多损坏嘛，2012年觉得人类对地球啊，挖石油啊，挖煤啊，伤害了地球，地球一定很对人类很痛恨，觉得这个人类才是地球上的害虫。但是有一次在境界里或者在梦里，或者有一次有一种跟地球交流的机会啊，你就说你最恨什么？说人吗？意思说在他眼中，你知道他最不喜欢的、最恨的是什么吗？是。太阳光，因为他说只因为有光明，所以我身上长了很多的虫子。因为有光明，万物生嘛，地球上万物生，对地球来说我不需要啊，我不要这万物啊，万物全是虫子。所以他认为我们只是地球上的细菌啊。自从有了太阳，自从有了阳光，我身上长了好多的虫子，而且有的是害虫。既然我们连被恨的资格都没有啊，知道吧？我以为他会恨我，原来他人家太阳就是阳光，他不知道他的阳光是从哪来的，他还不知道太阳，但是阳光光明对他是一个障碍，这是我们永远了解不了的角度。对他而言，我们人类啊
人类就是地球上的，就像他看我们，就像我们看地球上的蟑螂，就打不打的问题吧，选择打还是不打？哎，你要咬我，咬的时间久了，我翻个个，地震一下，海啸一下，喷一下火山，就这样了。我难受嘛，我挠一挠，就这样，然后我们就被翻过去。这是天地不仁，视万物刍狗，连刍狗也不如，就是细菌跟害虫，所有的动的东西，它都认为是虫子。所有能爬的，在地球上能有腿的、跑的东西，它都认为是因为光明生出来的虫子。不动的那些就是植物，也会让它不舒服。当然，地球师傅这样说，我暂且不讨论啊。这是个角度，知道吗？我只是告诉你，这是个角度。我相信站在地球的角度，我也会那样的。怎么身上长出这么多根根叶叶的东西？这么多东西在我身上爬，我们不是也农村也会抓狮子啊、抓鸡那种？你爬，你身上能爬来爬去，你不痒痒吗？还地心里边生存，那没有光明怎么会生存？那不很恨光明吗？有一天我把光明干掉，是吧？你以为我们是啥？太渺小了。如果你觉醒，你可以活得很伟大，真的是佛说了，宇宙在你心中有片有点太虚了，无所不知无所不。如果你没觉醒，真的是像大茫茫大海里边的一片小树叶。不管你多高尚，不管你多高尚，不管你活得多圣洁多完美，不管你说在这世界多富有，或者你是什么，你创造着什么价值，你会在意蚂蚁的国王吗？蚂蚁窝里的那个蚂蚁国王吗？那个蚁后，他为蚂蚁王国创造了蜜，生下了很多小宝宝，你会在意他吗？你觉得他再温和，他你觉得他是英雄吗？是不是？我们有时候拿这盆水倒的时候，慈悲一下到这边了，慈悲不慈悲的倒蚂蚁窝里边去，他已经洪水泛滥了，是吧？不仁，没有天地不仁啊，回归大道。你懂得人道，只是我们的很多思维角度只是在人道的一些看法。我们活得很小，我们竟然会在这个世界上去争夺，为了一个王位而大开杀戒，而造下生生世世的罪业。就像我相信其他道，就是有些天人道，或者是有些有智慧的人看我们，就像什么，就像那个猴子。猴子在那个猴王，一群猴子里边，那个猴王坐在树顶上，我是猴王，我有五个老婆，然后说你当了猴王最大的理想是什么？那所有猴子摘果子给我吃，理想嘛，我们现在人王嘛，像当官嘛，乘龙变虎，就是你站在不同的角度看嘛，站在佛的角度，佛也看就是就觉得可怜。慈悲嘛，慈悲什么来，就是角度不同了。他看就是，哎，这太可怜了。这样，你再伟大呀，他也很可怜了。有时候这就像耶稣被钉到十字架上，耶稣怎么会恨众生呢？怎么会升起嗔恨？不在一个层次上，知道吗？就像你被老虎吃了，你还会恨老虎吗？你只是恐惧而已，是吧？因为他不懂嘛，是吧？当所有这个世界上一个修行的人，当身边的人误解他的时候，骂你的时候，你会恨他吗？他不懂嘛，是吧？你恨他干什么？你只是觉得，哎，这真憋气的，又被骂了，你啥也不会，又被骂，是吧？你就不会生起嗔恨，不会。你嗔恨首先是为难自己，你不生气蹭，因为蹭一蹭后先把自己搞定了，不是搞定对方，先把自己倒下了，因为你都开始自杀了。他就吃蚂蚁，首先是自刎的节奏啊，自刎，然后自伤，然后再伤别人。自己一蹭后一抱怨疼了这儿，然后拿刀割完自己，又想割别人，不一定能割住人家，反正自己肯定先割住了，先自刎。较真嘛，也不是说因为无明带来的较真。所有的无明、嫉妒啊、嗔恨，这些都是无明导致的，并不是说他不懂，看不清嘛，就是活的层面不够，角度不够。醒来就是圆觉，就是全部看，所有的层面全部看，一次全部看，
不看一个层面，连地球也可以俯视啊。他就是每个生有情众生的，都有这个能力觉醒。每个有情众生，你觉得我们活成人，生而为人，我们有这种机会，有这种机会，不值得拥有这样的智慧啊？不值得听闻吗？难道今生连这样的智慧都不愿意听闻吗？如果你做了一个人，今生甚至错过了释迦牟尼佛的智慧，我觉得太遗憾了。你修不修，好歹听一次嘛，是吧？好歹得听一下，真的是我觉得太遗憾了，简直。修是立马事，但是听一定要听，听听啊，我们可以活成那样，只是我们达不到嘛。我有很多放不下的执着的东西嘛，下辈子等哪天放下了修。